下邊一位朋友，我剛剛弄得參與一個哈，參與一個，哎，整個畫面哈，人家看足水哦。咱大聲啊，大聲。還有咱暗點，咱紅華。還有來自咱鮮華小分隊，謝謝你啊！大聲我都記下背住佢，大聲一聽見咁幾種好，家陣我報無啲，家陣我會知。真是。放心灑，早已決心向着前。路縱崎嶇，亦不怕受磨練，願一生中苦痛快樂也體驗，愉快被愛在身邊轉又轉。風中想說無淚想花快樂回旋，無用計較，快一想身邊美麗每一天，還願確信美景良辰在腳邊，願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天，也好也好，每天找到新發現，讓這風吹呀吹，儘管給我們口謝謝你的掌聲啊，表示歡迎。蔡秀月指導的大社產品。開宴苦鬥那一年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好的，王曼竹老師領導的大灣鮮華大灣，吳麗娟老師領導的閃亮亮，張慧敏老師領導的俏麗隊。蘭鮮華謝謝你啊，李英貴老師。